是啊，同学们，我们今天稍微耽搁点时间，那咱们马上开始。我们稍微说的快一点，这样咱们那个进展就更快一点啊。其实首先非常欢迎大家来参加这次华语专叫什么师生杯华语辩论邀请赛的一个规则说明会。那么今天的说明会有3部分构成，第一个呢是我们会对赛事的一些状况、一些规则进行讲解，第二部分呢是我们进入我们的抽签仪式，然后第3部分呢是一些问答环节吧。那首先自我介绍一下，我是严大宁，就是之前和各位联络的那个人啊。然后这次我们的活动呢是由我们队主办，然后初中组的话，我们和新民中学是一个合办的关系，也就是说，到时候我们的比赛会在新民中学举行，高中组的比赛呢会在我们国大校园内。到具体的地址呢会之后再进行通知。然后我们本次比赛赞助方呢是我们的中华语言文化基金会。我们先看一下时间，这个之前用邮件跟大家联系过，我们再确认一下。初中比赛呢有3天，第一天是3月5号，第二天是3月12号，第3天是3月20号，分别是小组赛、半决赛和决赛。小组赛一共有4组，会在当天就是5号同一天一次打完，然后半决赛呢是上午、下午2场，决赛呢颁奖典礼在一块儿和。决赛呢会和颁奖典礼一块儿进行，就是在20号的下午。具体的时间是这样安排的，在3月5号当天，我们会租用4个教室，在新民中学，然后4个小组同时进行。我们之后会分组，因为是4个组嘛 ，A、B、C、D 4个小组，一共有每个小组三个队伍 ，A1 到 A1 到 A3。所以说，咱们看第一场会是一个 A1 对 A2，然后A1 对 A2，A1 的话持这道小组赛辩题的正方 ，A2 是小组赛辩题的反方。同样的 B1 和 B2 也是一样的，然后 C1、C2 都是一样的道理。然后在第2场1点到2点半是 A1 对 A3，同样的 A1 持这道辩题的反方，然后 A3 持这道辩题的正方，因为小组赛是一道题目，要打正反双方，所以大家记这个东西就是这样一个以此类推的一个道理啊，剩下都是一样的。当天的比赛会比较长，所以大家要给同学说一下，提前做好准备啊。我们到时候会看，和我们新民也联系，就是帮大家。然后高中组的比赛呢是这样安排的，4天连在一起，因为我们这是有国际的队伍，所以比赛不能拉太长时间，是刚好在我们的3月份假期的时间。第一天是3月17号，然后第2天18号，第3天19号，最后一天20号。20号和咱们的初中组决赛在同一天，好吗？我们到时候决赛和颁奖典礼会同一天举行。17号、18号2个小组赛呢，它分为 A、B 2个组和 C、D 2个组。都是在同一天比完的，这样就保证大家比较公平嘛。因为一共有3支队伍，每支队伍要比2场比赛，所以第一天的比赛会是 A 组和 B 组比完，第2天是 C 组和 D 组，然后半决赛和其他部分和初中组是一样的。然后比赛的方式呢和初中很像啊，第一天也是 A1 对 A2，然后 A1 是正方 ，A2 是反方，同样的道理，以此类推。这是第2天18号的比赛场次安排。好，这是我们本次这个比赛的流程啊，一共有4个小组，每个小组3支队伍。那么每支队伍呢会出现一支胜者，是因为这是这样一个小组晋级的一个赛制，是每支队伍要打2场比赛啊。如果2场比赛全胜的话，当然就出现了；如果是1胜1负的话，我们可要再看后面的评分规则。这个之前给大家有发邮件，里面有讲到啊，咱们一会儿可以再看一下。然后每个小组会有一支获胜队伍，A 组的获胜队伍和 B 组的获胜队伍会进入一个半决赛，同样的 C 组和 D 组也是一样。然后半决赛胜出队伍呢会最终进入大决赛，所以咱们这次的比赛呢一共是3轮，一共3个层次。然后是报名费的问题，报名费是200元整，费用呢将会用于我们这次比赛的一些行政上的花费了。各方面都在，然后具体怎么交，具体这个费用怎么交给我们之后会和大家再用邮件去确认。然后奖项，每组呢分别会产生一个冠军和一个亚军，还有2支集训队伍。这冠军队伍呢奖金是600元，然后有1座奖杯和6面奖状。然后亚军呢亚军是300元，一面奖杯1座，然后6面奖状。然后我们会给所有参赛队伍都准备一份参赛证书。这个是里面没有写到的。那么队员的要求呢？对于初中组来说，对初中、高中都是6名队员，4名正选，2名替补。
然后由带队的教练自己安排每场比赛怎么上场。那么初中组呢，因为主要是当地学校，所以我们也想呢，更多是给咱们宣传一下我们华语辩论，所以我们会要求说，队伍里面至少有2名是新加坡国籍或者是 PR，来构成这个队伍。这个之前给大家队委发过。然后上场的情况也是一样，还有2名。高中组就不设限制，因为咱们这是有国际队伍嘛，好，我们先来看一下学生杯的赛制。第一个环节就是开篇理论，一共是3分半，正反双方各自陈述自己的观点。第二个环节呢，就是一个论证和辩驳。正方2辩先发言，可补充己方的论点，以及对对方的论点进行反驳，时间是2分钟。然后随后跟着呢是反方2辩，然后是正反双方对辩，由正方先发言，然后反方发言，时间各为1分半，累计使用直到双方时间结束为止。这个在咱们之前发的简章里面，在第10部分有写啊，这个赛制都在里面。然后是正方3辩向反方1、2、4辩提问，提问者的问题顺序和相反方向辩手的提问数量均不受限制，但是至少要向反方1、2、4辩各提1个问题。总时间呢是60秒，回答时间呢是90秒，双方都不可以打断对方。反方也是一样的。那么正方3辩对盘环节之后会进行一个小结，时间是2分钟，然后反方也是2分钟的结辩。接下来是我们的自由辩论环节，双方以一来一往的形式呢进行一个交替发言。正方落座后，反方立马站起发言，时间不会停止，会继续计时，然后直到双方时间结束为止。双方各自呢持4分钟的时间，任何一方先发言结束的话，剩下的时间会有另外一方继续发言。然后最后就是咱们的结辩环节，时间和理论一样，都是3分半。那么比赛前呢，请大家在开赛前20分钟到达比赛场外的接待报到处，我们会有工作人员和大家确认学校这次上场的队员的名字，还有他们那个辩位。然后如果比赛开始过了15分钟后，就是迟到之后的话，我们可能视情况就或许会视为弃权，所以大家如果是要迟到的话，一定要跟我们及时联系。然后我们的辩题呢，之前在前天已经发给大家了，是有这样的。小组赛的辩题是选拔人才，品德比才能更重要，还是才能比品德更重要？正反双方，美式队伍会先打正方，然后再打反方，或者相反的顺序，那是一道辩题了。然后半决赛2道，第一道是应不应当鼓励送老人进养老院？这个会由 A 组，就是 A 组的那个胜出的那支队伍持正方，然后和 B 组胜出的队伍持反方进行半决赛。然后下面这道辩题是应不应该鼓励中小学生参加校外补习？由 C 组获胜的那支队伍呢是正方，对阵 D 组获胜队伍是反方。决赛呢是新加坡政府学校应该或者不应该对教师实行停车收费，会由 A、B 组半决赛的胜方是正方，对阵 C、A、B 组半决赛的胜方，他们是反方。大家这块清楚是什么意思吗？可以啊。然后高中组小组赛开始，赢球是行球是不是可以采取的手段？这是咱们小赛的辩题。然后之后半决赛，高学历女性做全职主妇是不是浪费？同样的，由 A 组胜出的队伍持正方，对阵 B 组胜出的队伍持反方。用物质奖励激励孩子学习，对孩子利大于弊还是弊大于利？由 C 组获胜的队伍持正方，然后 D 组获胜队伍持反方。我们的决赛，传统孝道是财富还是包袱？会由 A、B 组获胜的那一方呢持正方，由 C、D 组那一方持反方，可以吗？好，如果前面都没有问题，我们先看一下评审。评审呢，小组赛会有3场评委，半决赛也会有3场评委。
主办单位我们就是我们呢，我们队会邀请国大中文辩论队在国际知名辩论赛事中获得过荣誉的资深现役辩手、资深前辩手以及文教界人士担任裁判。然后之后呢，也是一样，都由我们会负责每场裁判的邀请确保每场比赛是公平公正的。决赛的话，我们会邀请5位评审比前面两场比赛会多出2位来。这个是我们的一个评分表，大家可以先看一下。我们会交给我们交给每位评审一张这样的表，每位评审呢会根据这个表给每个项目进行打分，然后由分数相加之和来决定谁是胜方。那么一些评审的规则呢，就是评审在赛后呢会将评分单交给我们，然后由我们计算分数并且签字。单张评分单中获得总分较高的一方获得该张评分单选票，单场获得较多张选票队伍将是该场的获胜方。双方单张评分总分如果出现平局的话，将以团队配合分高者为该评分单获胜方。若团队配合意味平局，将以自由辩论总分高者为胜方。若自由辩论总分依然为平局的话，则该评分单评委将投票表决。我们看小组竞赛的规则呢。小组竞赛每支队伍呢会进行2场比赛，每场胜方积2分，负方积1分。各小组中积分最高的一支队伍进入半决赛。然后关于如果出现评分的情况的话，我们可以参考一下第4届师生杯赛会流程这样一个文件，之前发给大家，里面有比较详细的说明。如果出现平局的话，我们会跟之前一样，我们会看评分单，以评分单上的分数进行一些更加详细的判断。那么看一下单场最佳辩论员的一个比较标准每场比赛呢，评审委员也将各提名4位突出表现的辩手，给予1至4分的整数小分，不得给予2位辩手相同的分数。获得单场评委的累计小分最多的辩手将当选此场的单场最佳辩手。如果有2位辩手获得相同的分数呢，评判将在这些同学中再进行一轮投票，1人1票，不得弃权以便决出我们的单场最佳辩手。这是一个简单的例子了。我们呢会和评委一起把这个分数大家算好，然后这个投票呢基本上都是公开透明的，大家随时如果有异议的话，跟向我们提出申请进行检查。那么全世界最佳辩论员呢，就是获得单场最佳辩论员最多的那位选手了他会有100元的奖金，还有奖杯和证书下面呢是一些比较详细的规则如果出现评分的情况会怎么办也是以那个评分单上的小分进行计算来确定我们最后的这个花落谁家。那么为了咱们比赛整体是公平的，我们邀请评委的时候会特别注意评委如果有赛会参赛队的领队、教练、老师，那么该参赛队来自学校的公职人员以及近期毕业的校友中1个或几个身份时，那么这个人呢就不得担任该参赛队场次的评判这个是我们会为大家确保的一个事情。那么师生杯我们队呢我们队筹委会将不担任任何参赛学校的领队或者教练。如果大家在这个过程中对评委或者是对任何东西有什么意见的话，可以随时向我们队提出申诉我们会确保这个东西运作顺利。大家对规则说明这部分还有什么疑问吗？没有请说。就是你刚才说的，至少有2名是本地学生或者是 PR，就是说这2名可以是新加坡本地学生，也可以是2名 PR，PR 也等同于本地学生是吗？可以这样子。那位同学。我想请问一下，第一个问题是高中的比赛，它的 AB 组会在第1天结束，它的 CD 组会在第2天结束，对吗？
那么 A、B 组在第一天结束的时候，会不会提前一天知道晋级半决赛或者决赛？比赛完之后，那个成绩是当场公布，所以肯定会知道的。不过这个不要紧，因为我们时间很短，只有1天的间隔啊，所以还可以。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初中组它的比赛到5号的时候，因为它有3轮比赛，那个午餐和晚餐的问题是？这个我们会和那个学校联系一下，我们争取给大家那个放一些补费在那边，好吧？会争取到的啦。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再尝试。这个还要谈一下，我们还那边谈一下，好吗？这个之后会有邮件给大家通知的。第3个问题是，今年的比赛它在自由辩论之前是没有2分钟的教练面授机环节，对吗？对。所以就是它不能上。对，正常比赛是直接就是可以了吗？还有其他问题吗？这样的话，我们就进行抽签了。我们的抽签仪式呢这样进行：首先呢，我们会随机选取一个抽签的学校，然后我们会有一个软件去随机选一个学校，然后这个学校的代表呢会上来在我们的抽签盒里面随机进行抽签。我们现在进行一下验票吧，来多少？来验一下。我们先这个，我们先进行初中组的抽签，行吗？好，我们先进行初中组这个抽签啊。我们在场如果有那个学校有派代表的话，我们需要代表进行抽签；如果没有代表的话，会由我们队员帮忙进行代抽。请代抽的同学来坐在前面。代抽的同学，我不是代抽。去。行，我代抽。我还没有看到你啊，大凡。对不起。好，我们现在选第一个抽签对象，是吧？很关系。就直接拿一张是吧？拿。中中同学是 B1 是吧？需要再出来一些。全部收耳机，平时。马德同学。我们请下发声。
C1。华侨中学是 C1。好，但你写一下干嘛？写一下干嘛？写一下。那个，头蛋写边。中正是 B1。华侨是 C1。继续吧，继续。没带。这是啥？国初。D2。我家专业是 D2。继续。RGS。手擦先行。啊。手擦先行。C2。他是我们是 C2。完全说到的是。HCI。B3。华中国学校是 B3。南华。D1。B1 D1 D A B C D。二花了对。德明。我们是 B2。A 组一个没出来。西明。A1。新民中学是 A1。对。海信。我觉得是 A2，我觉得是 A2，你知道吗？C3。雪崩。理化。阿庞的队。A3。理化。圣尼跟的是 A3。圣尼。D3。圣尼应该是 D3。D3。所以最后南洋女中应该是 A2。陶大人。A2，因为只剩一张 A2，把它拿着。好，大家对这次抽签结果有异议吗？没有异议的话，大家可以拍个照，那个做一下那个记录啊。我们晚上也会发邮件再通知大家的。讲道理。今天你们放手。
那如果没问题的话，我们现在进行第2轮的抽签，就是高中组的抽签。照一下，不然照一下，照一下我的箱子没装西。一直拍着你的放进吗？好，我们进行第2轮验票，高中组的验票。高中组因为有很多孩子，我们没办法抽签啊，所以大多数票会我们队员代抽。来，我们队员做一下准备。突然灯就关了。你们再来一个单张，我在这写。来，高中女生。高中女生。哎呦，这压力好大。高雄女中是 B1。小孔小龙试试把灯关了。绿化。绿化。2V 的同学。绿化 C1。华侨。2个死亡之都已经出来了，好吧？B3。这是 B3。青岛二中。就是举办山海杯的。青岛二中是 A1。说明他们没有比赛打。国家数学学院 B1。南开，东莞的学校。东莞南开实验学校是 C2。东莞是 C2。大城堡啊。
大城堡国中 C2。这个组好有意思啊。大城堡国中是 C3。中灯数学是 A2。北师大附中D3。北师大附中是 B3。D3。德明。德明政府中学 A Street A3。北京中学是 D2。所以我们最后首学校人大附大学附属中学第二分校，也就是 D2。D2。人大附中也第二。大家对如上的结构有异议吗？好，如果没有的话，大家可以拍照记录一下。同样的，会在今天晚上有限的方式大家再通知一次。那么抽签的结果就是这样。大家稍等，我把它录入电脑里面，然后咱们就可以仔细的开始。大家看一下，和之前的结果无差啊。大城堡。大家核对一下结果无异啊。好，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我们这次抽签也就结束了。大家可以在之后啊关注我们的 Facebook 主页或者是微信公众号，还有微博，来关注我们这场比赛的最新的动向啊。也给大家也帮忙给我们的师生杯做一下宣传，都让自己的同学知道一下啊。怎么找呢？就是 Facebook 的话，就是先登录 Facebook， 然后搜索我们师生杯，新加坡中学华语辩论邀请赛。微信和微博的话，都请搜索新加坡国立大学中辩论队。我们之后的比赛一些视频呀，还有照片。还有一些公式呢，都会在这几个平台里面给大家不时的推送。当然了，对于3个队伍，我们还是会像以前一样用邮件进行一些比赛信息的相关的一些通知，所以大家请关注一下就好。那么大家还有什么问题要问的吗？如果没有的话，我们今天的抽签会就圆满成功。没有啊，那看来圆满成功了。成功了。那个，您刚才
才讲的那些 PowerPoint 会寄给学校是吗？里面的信息会寄给学校，但是那PowerPoint不会寄出去。哦，不是，我就是说你开始讲的那个什么，那个多少分钟的那些规则。赛制是吗？赛制是这样，我们发一个简章，里面的第10部分就是那个东西。我会再发再发的唐俊杰给我。行，老师您一会儿把邮箱那个给我留下，然后我直接发给你。好。行吧，啊，行。同学们，如果没有其他疑问的话，今天的抽签会就到此为止了，谢谢大家。我们最早3月5号，最迟3月17号和大家在周边相见。